经常杀人的朋友都知道，凶手不是本地人就是外地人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大案精选，破解犯罪心理，洞察人性善恶。欢迎点赞收藏。听说能走桃花运，在云南的一个小镇上，一个家庭的悲剧正在悄然上演，而这一切的起因，竟是一段扭曲的家庭关系。01，杨小梅的生活一直很简单，她在云南的一个小村庄长大，家中的生活虽不富裕，但充满了温馨。小梅，你要好好听话，嫁给周运后，他会照顾你一辈子的。母亲在婚礼前夕这样叮嘱她，眼中充满了对女儿未来幸福生活的期待。杨小梅对婚姻没有太多幻想，她只希望丈夫能够对她温和一些，不要有家暴，能够平平淡淡的过日子。周运，我们虽然不相爱，但我希望我们能够相敬如宾。新婚之夜，杨小梅紧张地对周运说出了自己的期望。起初，周运似乎也愿意维持这样的生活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的真实面目逐渐暴露。他不仅生活习惯与杨小梅大相径庭，更是一个不负责任的赌徒。小梅，我这次只是运气不好，下次一定能赚大钱。每次输钱后，周运总是这样安慰杨小梅，但他的心中却越来越绝望。直到杨小梅怀孕，家中的经济状况变得更加紧张。周运不仅没有收敛，反而变本加厉，将家中仅有的积蓄也拿去投资。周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这是我们孩子的未来啊！杨小梅在得知真相后，愤怒地质问周运。投资失败是正常的，真不知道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，没钱就算了，大不了再赚呗。周运不以为意的态度彻底激怒了杨小梅，她感到自己的心在滴血。周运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这个孩子出生后，我们就离婚。杨小梅的声音中充满了决绝。周运对此不屑一顾，他以为杨小梅只是在气头上，很快就会妥协。好啊，离就离，你以为我怕你呀？他冷笑着回应，转身离开了家，留下杨小梅独自流泪。杨小梅坐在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抚摸着自己的肚子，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担忧。孩子，妈妈一定会给你一个幸福的家，哪怕只有我们两个人。她轻声地对孩子说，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。从那一刻起，杨小梅开始为自己的离婚做准备。她更加努力的工作，希望能够攒够钱，以便在离婚后能够独立抚养孩子。小梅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离婚可不是小事。她的朋友担忧地问她。我已经决定了，为了孩子，也为了我自己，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杨小梅的回答坚定而有力，她的心中已经没有了对周运的任何期待，只有对未来的希望和决心。02，不久后，周运在电话那头听到杨小梅生了个女儿，她的声音中没有一丝喜悦，反而是冷漠和解脱。行啊，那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各过各的。他的话像是一把利刃，刺痛了杨小梅的心。杨小梅紧紧抱着刚出生的女儿，泪水模糊了她的视线。在给女儿取名的时候，杨小梅没有犹豫，她要让女儿跟自己姓，这是她对周运的彻底决裂。从今以后，你就叫杨璐，是我杨小梅的女儿。她对襁褓中的女儿说，眼中闪烁着希望的光芒。离婚后，杨小梅带着杨璐回到了娘家。尽管周运偶尔会来看望女儿，但他从未给过1分钱的抚养费。你这个父亲连自己的孩子都不愿意养，还算什么男人？杨小梅在一次争吵中愤怒地对周运说。周运只是冷笑，我已经给了他生命，这还不够吗？他的话让杨小梅彻底绝望，他知道这个男人永远不会改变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杨璐渐渐长大，成为了一个活泼可爱的小女孩。在她15岁这年，杨小梅的大姨给她介绍了一个丧偶的男人顾董。顾董家庭条件不错，是个包工头，前些年死了老婆，也没有孩子，所以一直一个人生活。大姨在电话里这样对杨小梅说。杨小梅和顾董的第一次见面是在一家安静的咖啡馆。
你好，我是顾栋。你对我来说比我的亲爸爸还要亲，我要一辈子和你在一起。他的话语中充满了对顾栋的依赖和喜爱。顾栋被杨璐的话哄得心花怒放，他从口袋里掏出一叠钞票递给杨璐。好女儿，这些你先拿去花，不够再来管我要，要多少我就给多少。他的慷慨让杨璐的眼睛里闪烁着兴奋的光芒。杨小梅看着这一幕，心中有些复杂。她知道顾栋是真心对待杨璐，但她也担心这样的溺爱会宠坏女儿。顾栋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教露露学会理财，不能这样无限制的给她钱。杨小梅试图和顾栋沟通她的担忧，顾栋却不以为意。小梅，你放心吧，露露还小，等她长大了，自然就懂了。他的话让杨小梅无法反驳，但她的心中仍旧有些不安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杨璐对顾栋的撒娇越来越频繁，她开始学会如何利用顾栋的宠爱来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爸爸，我想要那个新出的苹果手机，我的朋友们都有了。杨璐在一次逛街时，指着橱窗里的手机对顾栋说。顾栋没有犹豫，立刻答应，好，爸爸这就给你买。他的行为让杨璐更加确信，只要他开口，顾栋什么都愿意给他。一天，杨小梅的心情格外轻松，因为她的工作比预期提前完成，她决定早点回家给家人一个惊喜。今天可以早点见到露露和顾栋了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高兴。她心里想着，脚步也变得轻快起来。当她回到家，却发现顾栋的鞋子随意的扔在门口，这让他感到一丝疑惑。奇怪了，他今天不是应该在工地吗？顾栋，你干了什么？杨小梅的声音颤抖着，她冲上前去，试图拉开顾栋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报警吧。顾栋的声音突然响起，带着绝望和悔恨。警察局内，杨小梅眼含热泪的质问丈夫，你为什么要杀死露露？到底发生什么了？他的眼中充满了痛苦和不解。顾栋低着头不敢和妻子对视，他声音嘶哑地说出了自己的杀人动机。原来他就是这么看我的，我这些日子对他的那些好到底算什么？他的话语中充满了愤怒和失望。顾栋一直把杨璐当成亲女儿看，他觉得只要自己付出的多，杨璐也一定会把他当成亲生父亲的。但事实证明他错了。杨璐的心是永远都捂不热的。我告诉你，你永远都不如我爸，有血液关系的才是最亲的。我永远都不会真心对你的。顾栋回忆起杨璐的话，他的愤怒再次涌上心头。杨小梅知道真相后，哭得泣不成声。她不知道该怪女儿还是怪丈夫。露露，你怎么这么傻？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伤害顾栋？他是真心对你的。他喃喃自语，心中充满了自责和痛苦。最后，顾栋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。杨小梅在法庭上看着顾栋被带走的背影，她的心中充满了复杂的情绪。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如果我早点发现，或许就不会有这样的悲剧。她的声音中充满了无尽的悔恨和悲伤。结语，这个故事提醒我们，家庭关系的建立需要的不仅仅是物质上的给予，更重要的是情感上的交流和理解。家庭应该是爱的港湾，而不是悲剧的发源地。我们应该从中吸取教训，